北海岸的胜分。好，现在关心呢，八位台风呢是持续的靠近台湾，所以这个风雨呢是逐渐增强，而且现在所在位置呢在新北市万里龟吼渔港这边。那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呢，有其中一家的杂货店是有营业的，但在一旁它的铁门呢是直接拉下来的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它在外头呢竟然是用铁梯跟铁丝来做固定。那大家应该会觉得很奇怪，为何它要悬挂一个绑住这个铁梯呢？其实是有玄机的，因为它在里面呢还有一层很长的木板来做固定，还有一个很长的一根的横的这个木棍呢来做固定他们的柱子，避免呢他们的这个铁门呢是被吹凹吹散的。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在对面的部分呢，其实这边原本是停车场，但是因为就怕这个风势太大的关系，杆子会被吹坏，所以呢是直接把杆子给取下来放在一旁。那一旁呢其实就是渔港哦。那我们看一下风势非常的大，所以风一来的时候呢，海面呢就会波动，波动的话呢，就会造成这个船只呢就会左右的晃动。那其实每一艘船呢都用4根的绳索进行固定，是直接绑向岸边。但是呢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其实在船上呢还有渔民是直接住在这个船上呢。但为什么他们要住在船上呢？风势这么大，其实呢就是因为他们要顾着这些渔船，因为只要雨势一来，船就会不断的晃动。那不断晃动的时候，这个渔民就得出来把这个绳索给拉紧，避免呢他们进行碰撞造成损坏。那还是要提醒观众朋友，因为这个8位台风持续逼近台湾的关系，所以而且呢这个暴风圈也已经出炉了，所以越晚风势跟雨势都会逐渐的增大，所以还是要提醒观众朋友要避免靠近这个渔港以及岸边，避免发生危险。以上最新，再把时间交回给棚内主播。